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小黑想尿，哎呦，小伙子，妈让他擦点小黑想去尿嘞，咱小黑弄尿，到时候你去溜达吧。好好好。弄尿。好，一会儿我去溜你们啊，我去溜你们。哎呦，小黄，你看小黄。不是，我建议丢丢不要来这边了，丢丢再尿了，下面已经没沙发垫了。我跟你说，哎呀哎呀，箱子大滑了，是不是？丢丢丢丢，哎呀丢丢，马桶，哎呀，看看看看，哎呀哎呀，哎呀呀，想我了吗，乖乖？哟，几天不见，主人想坏了。此情此景，与其说狗狗特别想大黄，不如说大黄想他们想死了。我怎么感觉大黄比狗激动呢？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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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吃醋了，吃醋了！哎呀，马桶吃醋了，马桶吃醋了！马桶！大黄，你小心，别让它贴着你的肚子还有脚。你去，老大大乖，想我了没有，乖乖？俺老大，给你做人哄你。老大，老大，哎呀！好了好了，乖乖，好了，好乖，好乖。你干啥，马头？你干啥？刚才那转圈。你干啥，马头？你激动个锤子！哎呀呀呀呀呀！哎呀呀呀呀呀！你看高兴高兴的。哎呀，你看高兴的，哎呀，哎呀呀呀呀呀，哎呀，哎呀，高兴的转圈圈。咦，主人出院了，你看他高兴嘞。高兴的转圈圈是吧？来，再转一个。来，马桶马桶，再转一个，咋不转了？你看这一会儿都把这尿的，这一会儿把这尿的，哎呀，一会儿我再给他清理吧。我去，哎呀哎呀，我给你们清吧。一会儿清吧。嗯。没办法。好好好好好好！憋了30多个小时，你想啊！太不容易了，太不容易了！马桶，马桶桶，你闻啥？我身上没有其他狗的味道。马桶，啥狗？豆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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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找大黄去，豆豆。过来，豆豆。哎呀，哎呀，乖乖，哎呀，豆豆，哎呦，我可害怕豆豆给家被欺负了，看来没有被欺负。他们早都和谐相处了。他们在一块36个小时都没打架。嗯。马腾，马腾。丢丢尿了，我一跑，我跑了。丢丢。马腾。马腾家长全是尿。好了，你跟他们玩吧，我去把里面给他们收拾一下。